嗨，大家好，欢迎收看本周的每周华尔街节目，我是中文投资网的分析师 Brent。今天呢，市场三大指数在本周末的时候啊，本周的时候我们看到是全线下跌，但是小盘股表现呢还是相对的比较不错哈。那大家看到分析师们的收益率在这个周啊，表现也很好，因为呢，我们从前一段时间可以说是2个周以前就一再不断的跟大家提醒大盘的这个风险，然后市场的恐慌。虽然没有什么恐慌，但是我们看到了下跌的风险。然后我们前2天呢，在步步为营的节目里面，还有一期的题目叫做“没有恐慌的下跌，最终会以恐慌下跌作为一个结束”。那我们今天稍微看见了一点点的恐慌，还是不是太大，但是多少有了一点点。像 UVXY 的涨幅今天盘中是超过了10%，那 VIX 指数收盘的涨幅呢是达到了11%，这个呢就是一点的恐慌性，稍微的有一点点。VIX 指数呢也走出来了一个上升三角这么一个局面。那么整个它的这个节奏虽然不过程是有点复杂的，但是最终它还是维持了以200周期均线作为一个支撑的一个上升的一个节奏。所以呢，波动性指数、恐慌性指数还是在线的，还是在推高的这个过程当中。所以它现在没有恐慌没关系，可以在下个周借助着大盘进一步的下跌而促成一个恐慌，那个时候市场的情绪也达到了一个高点。目前呢，我们认为，大盘这个情绪还没有到啊，应该还是有下跌空间的。这个我下个周的预测，我是预测看跌，然后选择的个股是 UVXY 就比较简单直接了。那我们是先简单一点哈，先看纳斯达克50天均线的位置。先看50天均线这里的一个支撑，我觉得50天均线都撑不了，但是我们先看50天均线再说。道琼斯这边呢，下一个支撑分别是34200和34000点这么2个位置，然后标普500继续下挫，会跌破50天均线。基本上情况下呢，像标普在前2天在50天均线之前它就开始徘徊，经过了整理，今天击穿了50天均线。市场今天并不算是放量下跌，算是一个比较温和的下跌，所以后期我认为呢，这个大盘会走下降通道啊，会整个形成一个比较温和的一个下跌态势啊，因为温和才代表会跌得更远。它如果这个地方很快速的就下跌的话，反而呢，我们可能这个大盘也就见底了。我在周五的步步为营的节目里面给大家讲过了啊，大家可以回头看一下。在那个节目里面会讲的大盘的各种走法会比较细致一点，所以这边我就简单的讲一下。那么大家也看到了，这个周我们其实是提醒过风险了，而且呢，我们在这个周我们在近期持有 UVXY 的过程里面呢，很多的观众或者说是会员包括会员朋友们，他们即便持有空仓，他们也是很难过的啊，非常担心。不过 anyway 了，最后大家还是有的坚持下来了。有的没有坚持下来呢，但是至少这一轮的下跌，它是没有受到伤害的，这个就是 VIP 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效果啊。我们在 VIP 里面会跟大家去提醒风险。那虽然你有的人可能没有做空，但是你至少不会去像前2天一样，感觉大盘掉下来了，进去不断的抄底啊，进去买买买，结果今天就被市场给刺激到了，跌了这么惨。所以这就是 VIP 的好处。那么，如果愿意听话的会员呢，那大家就可以跟着我们一起把这轮的空仓就给它做出来。所以没有过多讲的啊，我们还是给大家看了几个不同的账户。所以在今天大盘下跌的时候，我们的操作其实你看今天没有什么操作啊，我是上个周买了这个昨天啊星期四的时候加仓了，大盘反弹的时候加仓了 QQQ 的 put，然后呢在今天的时候把 QQQ 的 put 呢反手去买了。卖掉了，去买了小盘股，但是后来今天小盘股表现的还是非常强势的，我也在周一的时候，我也要去思考一下，看看小盘股是什么情况，值不值得我们再继续持有。但是整个我们的这个做空仓位都是给我们的收益是非常非常好的，我们整个在这一轮做空里面的任何的仓位呢，也没有做这个任何的改变啊，这就是这一轮，但刚才屏幕好像没有 share 到，这个就是我们现在持有的空仓，还是11000股的 SQQQ。然后3000股的 UVXY，再加上VXX call，还有 QQQ 的 put，整个目前就是仓位的配置。然后我们小小账户这边呢，也是通过对冲，在大盘下跌的时候，我们通过对冲妥善的保护了整个账户的安全性。所以大盘跌，
我们反而还是有优势的。等到大盘跌下来以后，这个账户就会把空仓了结，空仓卖掉之后，反手去抄底那些跌得多的，然后这个账户就会整体在就是呈几何式的继续往上去增长。这就是我们提前已经想好的策略，这是在大盘下跌以前我们就想好的。接下来呢，就是只会顺着大盘的下跌，不断的走。然后去顺着我们的思路去完成之前的交易计划就可以了，所以还是继续看空，逢高还是可以放空的，不要对这个市场近期呢表现的这么，最近这么强势，觉得50天均线跌不下去，再抱有幻想了哈。今天已经给出来了一个破位的一个迹象，那么9月份差不多好好回调一下，10月份企稳，我们年底11月份、12月份。10月末开始，我们就看大盘继续奔新高而去。这个只是回调，只是 pullback，只是对于上升行情的修正而已。年底我们依然上看新高，好不好？然后下个周三，美联储会公布利率决议，我们会调整。所以锁定我们周一周二美股富豪节目，然后步步为营节目，还有 Warren 老师的 Crazy 王的节目，我们的不同的分析师都会给大家不同的观点，然后大家呢在我们的这个观点当中去寻找对你有帮助的，当然最简单的就是大家扫二维码加入到我们的会员和我们一起。好，那以上接下来呢，我们邀请其他老师来给大家做大盘的分析，谢谢大家。嗨，各位好，欢迎来到这个每周预测啊。那么这一周呢，我们看到就是大家呢比较关注的是美联储下周三的这个会议结果啊。那么我个人觉得哈，因为现在的事情也非常多，我们看到周五呢市场终于出现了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回调，而且呢这个我们原来都认为这个50天均线啊都能够有反弹啊，那么现在来看呢比较危险啊，因为今天呢已经跌穿了50天线，而且呢咱们这一根前面几根 K 线呢，在这个50天线附近呢是不是又回踩啊？我给大家说几个原因啊，我认为下周啊美联储它必须要不要提前 taping 啊，不要提前 taping，因为为什么呢？因为现在美国呢是内忧外患。忧的是什么呢？因为现在美国也有本身的债务违约啊，债务这个限期啊，还有这个 COVID 啊，打疫苗的人，这个拜登啊，从这个过去的半年当中呢，看来能力呢，或者说他平和这个美国两党之间或者政治分歧的，或者他总体的能力还是比较糟糕的，因为我们现在看到，打疫苗的人还是一个相当低的一个数字啊，这也就使得美国的经济呢很难出现比较大的复苏，这就是内忧，对吧？内忧还有很多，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个就业的机会、就业的岗位啊，都找不到人。为什么人不是找不到人呢？是因为很多人失业在家，他拿保证金也不错，另外也有疫情，他也不想出来上班。然后这个我们看到东南亚还有全世界都是 COVID 啊，这个打不了疫苗，那么美国的 supply chain 也有很大的问题，所以市场上呢逐渐慢慢的因为这个 SPY 啊，它有一个规律，好像是每过17个月底部以后呢，它就会来一次比较大的深度的调整。那外患呢，我们就说的比较多了啊，中国的这个恒大啊，也是一个问题。所以有很多的这个恒大会不会变成中国版的这个雷曼兄，中国版的雷曼兄弟，现在还不得为知。但是中国的作为一个第二大的火车头，经济火车头，它今年的 GDP 啊已经是彻底的完蛋了啊，因为除非习大大啊在这一次呢发出这个量化宽松啊，但是他现在呢已经因为他要抑制这个泡沫。融资泡沫、资本泡沫，它本来就要打击这个资本啊，比如说这个它的政敌下面的一些资本控制的这个阿里巴巴或者叫一些产业，那如果再去这个做一次量化宽松，把这个资本又给吹大啊，那我觉得这个比较难。所以恒大这件事儿呢，我不清楚到底能不能变成一个雷曼的版本，反正都是比较弱的吧。那么整体呢，我预测下周呢肯定是要跌的啊。
唯一的一种可能呢，就是在这个周三的时候呢，鲍尔意外的非常的鸽派啊，非常的鸽派。但是无论是他什么结果，我觉得都是可能继续下跌啊，都是可能下跌。因为咱们今天这个我这根线画的比较深一点啊，画的比较深一点。我们看一下这个这根线呢，就是五十天线。那么标普五十天线它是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指标嘛。那再来看 UVXY 啊。那么昨天有位朋友啊，叫许志东啊。这位哥们呢，他就说，哎，这个 UVXY 你买了以后肯定要爆仓啊，每个人都在笑话老王的 UVXY。但是呢，我觉得 UVXY 它真的要涨的话，比如说碰到这个大级别的啊，犀牛或者黑天鹅事件啊，那么这个 UVXY 呢，它的走势呢就会走的比较好啊。大家看一下，这个量啊正在大幅的一个增加，而且来到了一个最大的一个量。大家看一下今天这个量。所以许志通同学，我不知道你怎么看这个。这个面对这个灾情啊，面对这个意外啊，如果你把老王设计成一个这个空头大王啊，那么这个对投资人来讲就是对他的一个保护，对不对？所以我呢一直建议大家止损。那么很多投资者他不会止损，第二步他就买了 UVXY， 他就完蛋了，对吧？所以我个人觉得，我一直叫大家啊，如果你是投资者，不要看我。啊，那现在投资者还是喜欢来看 Warren， 为什么？因为他们不想啊，如果这个市场大跌的话啊，那么怎么做，对不对？对不起啊，今天这个月份呢，这一期呢，咱们做的比较累一点啊，这啰嗦一点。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S&P 500过去的这个21年的走势啊，2000年对吧？我们走到2007年的时候呢，我们出了房地产泡沫，这一波行情呢是由于美联储两次的量化宽松造成了美国这么大的一个泡沫啊，大家承不承认2008年和2020年的两次很大很大的资产规模啊，就是上一次泡泡呢就吹到了很高啊，然后呢又出来了新冠，然后呢又是一轮这个走高。所以呢，这个2008年到现在一直没有调整下来，我不知道，也不是因为美国的 GDP 啊。你说1986年开始的这波大牛市呢，是因为整个的产业啊，比如说我们的产业出现了变化。而我觉得在这一波大涨的这个过程当中呢，我们看到这个通道呢曾经有过一次跌破啊，对吧？那么我们 S&PY。已经十分接近这个短期的顶部，所以我可以负责任的说，也许短期呢9月7号就是美股的短期的一个顶部。那么我认为中国的灰犀牛或者说黑天鹅呢，会可能造成美股的最多下挫20%，这是我好几年以前就说了，我说最大的担心就是中国，所以我建议大家不要买中概股，这个是我一直在说的，对吧？那么下周呢，我是看好这个 UVXY我觉得 UVXY 呢，它给投资人一种这个 hedge， 这个 hedge 本身就是一个保险，对吧？比如说你有百万、千万的一个这个组合，那你买一些 UVXY 啊，当它开始冲高的时候呢，这个大你的股票在跌，但是 UVXY 在涨，所以你的整个组合这个下跌的幅度会比较小。当这个 UVXY 逐渐不值钱的时候呢，你的股票不断在涨。所以你做了一个保险，那保险本身就是一个 premium， 好吧？所以我希望这个投资者要了解。另外呢，我们预计呢，下周呢，未来的两周呢，将会非常的波动啊。很多朋友今天都很开心，因为我们的这个布兰特他采用了一个以静啊制动的一个方法啊，给大家推荐了这个 UVXY 很多做空的仓位，我觉得非常好。那我呢是属于小仓位啊赚大钱的一个东西。然后呢，我买 UVXY， 我会买 call， 我会买 put， 我会买这个股票啊。那么希望大家呢
啊，如果大家喜欢下周，因为下周非常重要，周一、周二、周三是美联储会议，美联储会议是两点和两点半啊，美国东部时间两点是公告，然后两点半呢是啊这个新闻发布会也非常重要。我觉得鲍威尔讲话可能会非常鸽派，但是啊高开以后呢，市场还是需要更多的。这个因为现在美国的这个内忧外患还是非常非常严重的啊，因为咱们这个你看六家投行发出警报啊，然后呢就是啊这个中国的危机啊，还有这个美国的本身的它的这个 growth 以及 core 的一些问题，好吧，大家不要被股市的一个暂时的虚荣的表面化所掩盖，觉得哎这个一切世界太平，其实我个人觉得啊这个。啊，我们会有调整的一个可能，不是说啊，我个人还没悲观到说，哎，这个暴跌啊，不要暴跌完了啊。下周呢，我看好这个 UVXY， 下周我看跌股市啊，我觉得投资朋友啊，大家要准备啊，大风暴的来临，好吧？谢谢大家，拜拜。Hello， 大家好啊，那么又到了我们啊周五的时间哈、啊，时间过得飞快啊，这一周一周的啊。那么咱们看看本周的这个行情啊，本周的行情的话呢，大盘依然还是周线级别啊，以下跌报收啊，以下跌报收。那么三大指数的话呢，标普指数基本上是对称行情啊，然后呢，在这个本周的后半程的话呢，是反复的这个震荡，但是最终的话呢，还是以本周的相对低点报收。道琼斯指数的话也一样，本周的话收了个上影线，但是呢还是以低点啊作为一个收盘的状态。纳斯达克指数的话呢跟标普走的差不多，相对呢在三大指数来讲的话呢，纳斯达克指数表现的稍微强劲一点啊，下跌的幅度比这个前两个指数的话呢就稍微低一点。那么我们取中的话呢，就是以标普作为一个中间点啊。那标普的话呢，周线级别啊一直围绕着啊这个布林线上轨啊一直推啊。那但是呢，从这个位置上开始的话呢，已经不能保持在这种强度了啊。现在的话连续两周啊这个收这个阴线啊收阴线。那么在本周的这个结构内部的话呢，我们能够看到基本上本周还是高开啊，高开之后呢。多次尝试呢这个看看能不能够这个走强啊。我们看周一啊，这个是周一高开之后啊一路下行啊，然后呢这个周二啊高开之后一路下行，然后呢这个周三的话呢进行了一个强势反攻，但是呢周四这个打回来啊再反攻，但是周五的话呢基本上周五呈现的走势呢是单边下跌。那当然呢最后的这个两个小时左右啊，这个基本上维持了一个横盘震荡的格局，并没有出现啊这个趋势性的向下的一个破位动作啊，没有出现。那么从这个三十分钟总体的图形来看的话呢，这个位置呢三十分钟已经两次啊反抽啊这个一百周期均线啊，并不能够改变啊这个下降的趋势，反而的话呢这个基本上收在了一个相对的低价位区间。所以周末的话呢我们还是要看一看啊有没有什么相关的消息啊影响啊，然后去影响周一的开盘。至少在三十分钟趋势上来讲的话呢还是对空头有利。那么在操作上来讲的话呢，最近的这两到三个交易日的话可以说呢这个颠簸的非常的剧烈啊，这个上下从4444点到4484点之间啊，这个上下40个点的这个来回震荡。那么震荡过后的话呢，我们现在在等待一个更明确的方向。那从总体的来看哈、啊、咱们说四小时级别吧，总体的来看的话呢，在这个布林线中轨啊这个横的时间有点长了。前面几次的话呢在这边上直接都是反攻的状态，这一次的话呢也是反攻了一天，但是呢随后被打下来啊，所以说总体来说四小时级别的这个上涨趋势啊估计要被打穿啊，估计要被打穿。也就是说大方向的话呢我们还是判断市场有机会啊向下啊要宣泄一下啊，向下要宣泄一下。
这个基本面来讲的话呢，我们看哈，这个周四呢，我们公布的这个最新数据啊，八月份的零售额呀，出现了一点点增长啊，出现了一点增长，但是呢，这个上周的申请失业金的人数啊，也有所上升。那么这一点的话呢，我们从啊上上周五的就业啊，上周的这个 CPI 数据啊，这个通胀数据来看的话呢，这个失业金人数有所增长是正常的啊，是正常的啊。这两个数据的话相吻合啊，相吻合。那这样来看的话呢，总体来看啊，投资人的话呢，在这种疫情的这种影响的这个压力下呀。目前的这个对美国经济呢，不是那么强烈的看好啊，因为现在总体感觉上有放缓的一些迹象啊，那这种啊，这个对通胀的话呢，也是有所担忧，所以目前来讲的话，投资人呢，这种投资的情绪呢，非常非常谨慎。那最近一段时间的话，我们看到市场啊，在这个位置上啊，虽然不向下做一个宣泄动作，但是呢。也在这个位置上在做坚持啊，坚持的这个方向的话，基本上就是下周啊，美联储的这个九月份的啊这个议息的一个会议吧啊，议息的会议啊，那现在的话呢是重中之重啊，所有人都在等待这个啊，因为到目前为止的话呢，从这个就业数据啊，从 CPI 数据。啊，然后乃至于现在申请那个失业金的数据的这个总体上来看哈，经济并没有一个明显的好转啊，通胀的话也没有这个向下走多少啊，所以总体来看的话呢，从数据的角度来讲，美联储呢可能啊缩减这个资产购债的这个时间呢可能会向后移动啊，向后移动。这是从单纯从数据上啊，那么我们看到失业这个块儿的话呢，非农数据这一块之后，美联储官员的话接二连三的出来表示啊，这个数据支持我们啊，我们还是要按原计划行动，怎么回事？但是 CPI 数据出来之后的话呢，我们没有看到美联储官员出来表态啊，然后申请失业金的这个人数。啊，美联储官员也没有任何表态，所以现在来讲的话呢，总体上从感觉上来看，似乎美联储有一些犹豫啊，也就是说原来呢，可能在九月份可能会公布一些这个计划等等的啊，但是从目前来看的话呢，好像是有那么一点点犹豫啊，如果九月份不公布的话，那可能就得推迟到十二月份，也就是说大盘的话，在这个位置上恐怕要等的。啊，就是美联储啊，这个最终的啊九月份的货币政策的时间，但是从现在的这个四小时图来看的话呢，这个位置是岌岌可危啊，岌岌可危。如果四小时跌破的话，我们基本上哈、啊，这个从啊这个2020年3月这一系列的上涨啊，可能就要宣告啊到一个阶段性的一个位置。当然呢，它打到4300点附近啊，会不会微型上去？啊，再做一个新高，那么我们要看市场的最终的选择啊，也就是说下来之后直接接一个圣诞行情啊，我们要看市场的选择。但是从目前的态势上来看，即便啊这个接圣诞的这个行情的话，总体的这个上涨趋势在这个位置上，如果把四小时打穿，再向上运行的话，恐怕也是啊这个最后一波烫手的山芋。啊，所以呢，这是对于市场我们总体的一个判断。其他产品的话呢，比特币啊，在大盘走得不好的情况下，比特币四小时级别基本上维持在啊48000美元、47700美元这个位置横盘震荡，等待更明确的方向。但总体来说的话呢，我们把这个位置判断为啊一个反弹行情。然后这个黄金的话呢，在美联储还没有公布这个。议息或者说缩表的节奏的时候呢，美联这个黄金的话是率先的这个打到1750啊，等待啊美联储的这个消息啊，如果美联储说我们再等等啊，那后面的话黄金可能会反抽一下啊，可能会反抽一下啊，如果美联储没有政策吧，基本上黄金就是横盘震荡的一个格局。原油市场的话呢，在本周三啊，进行了一轮上涨啊，上涨之后的话呢，靠能源股的话呢，给大盘
指数啊一定的带动啊，但是随后的话呢，这个原油呢走的只是波澜不惊，能源板块的话呢也是有这个冲高回落。那在这种背景下的话呢，我们看原油的话总体位置还是偏高啊，不建议这个过分的参与。那这个基于我们上面的一个判断的话呢，我们下周的话呢继续啊看跌市场啊，那么看涨的股票的话呢，依然还是 S 啊 QQQ 啊，那么 SQQQ 本周的话呢，可能涨幅不大吧啊，总体来说我们看一下啊，本周只涨了2%，因为这个盘中呢一度的有这个强力震荡的这么一个过程啊，下周的话我们继续啊看跌市场啊，那非常感谢大家，咱们下次节目再见。好的，欢迎来到下周预测。那么本周呢，我们是因为有个四五日，然后呢到周五的时候啊，我们的这个 NQ 跌得非常厉害啊，在周五的这一天是把周三周四反弹两天的一个涨幅全部给吃掉了。那么从整周的一个走势来看呢，是已经开启了一个新的一轮调整的一个行情。那么支撑位13300，今天15300今天是已经触碰到了，然后尾盘有一个小幅的反弹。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现货这一边其实在左侧是没有太多支撑的。那么下一个目标点位是15125附近，那么这里的一个跳空缺口呢大概率也是会被补上的。在接下来一周呢，我们更加要迎来 FOMC 的一个会议，虽然可能大概率我们还是维持利率不变，但是一旦提及到这个缩减购债的一个预期呢，咱们的这个大盘呢还是会有一个很敏感的反应。那么回头来看一下这个特斯拉，虽然是涨了，我们也没有持股，但是呢我们也用了一种像之前提到的一种很另类的方式去卖这个看跌期权去获取这个收益。那么本周的一个表现呢也是非常的不错的，逢低我们就去卖700块钱以下的一些看跌期权，那么一周下来的一个权利金的收入呢也是非常的可观。虽然我不认为特斯拉这个地方能跌多少啊，但是特斯拉这个地方呢也没有必要突破的太快，因为突破太快很多这个止盈的一个仓位呢也会随之而来。但是在尾盘的时候呢也是几次触碰了760块的这个整数关口，上方的阻力764呢也是很容易去被突破的。突破以后第一个阻力位其实是在这个780，但是760跟780离得比较的近啊，这里的一个跳空的缺口是很容易去补上的。那么只要这个780补上了以后，没有太大幅度的回调，还是会继续去看涨到800块的。那么下周我还是会看一个特斯拉的一个震荡上行，可能幅度不会特别大，但是往下跌的一个空间呢是非常小的，因为我们下方的一些支撑位包括我们的一些 gap 的一些位置都已经是在这波上涨行情的回调里面当天已经是全部补上了，所以这是一个组成了一个很漂亮的一个长期上涨趋势。所以呢我们从此时此刻其实是可以去长期看涨特斯拉的。股票的价格呢已经没有太大的关系了，只要我们买高了，我们可以用这个卖 put 卖期权的一些策略去弥补，或者说另类的就是用另外一种方法去降低我们的这个期权的成本，这个正股的成本。所以呢这样的一个上涨趋势其实是非常好的一个长期看涨的一个入场的一个位置，并且配合期权呢是可以获得部分收益的。那么下周预测的股票就是看涨这个特斯拉。好的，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